来关心海巡伫今年下半年有抓到2个大案件，其中有一件是毒品走私，是伫基隆地检署指挥办案之下，对高速公路顶甲一只货车砸落来，伫货车顶头超出第3级的毒品有858公斤，市价是达到17亿。另外一件是利用外籍邮轮的名义，甲这走私香菇要送入来台湾，嘛拢互掌着。等一下先拔枪咯。海巡署警方分署基隆查缉队，伫基隆地检署指挥侦办之下，7月20日透早，会动几个单位组专案小组，伫高速公路顶悬，甲一只货车砸落来，先甲驾驶压伫涂骹，然后甲后斗开开，发现数量真大磅的毒品。这个外包装写低米的第3级毒品 K 他命，重量有到858.77公斤，市值17亿。专案小组继续追查，到11月份进前，小连续抓到幕后的中人主嫌甲金主，4个嫌犯13已经互提起公诉，其中协助载毒品涉判的嫌犯，也是一个退休的警察。我们只有掌握到货车的部分，那海上的部分，我们现在也就是事后抓到这些幕后主嫌的时候，他们有供出，就是说他们是要用渔船走私，那这个部分我们还在清查中。海巡人员甲电箱开开。甲电路板拆起来了后，内底有一个密窗。向来海巡署台南查缉队嘛会动几个单位，破解新的走私的模式。西亚山共和国籍的邮轮，竟用维修的名义，想要闪过检查，而且因阁租一个趴远的船厂，偷偷说输送带，用流浪走私粉超过148万包，还有走私70吨中国的香菇来台湾。长驱直入，直接就到造船厂，用那样精良的输送带来直接卸货，其量之大，令人触目惊心。走私香菇甲粉等等不法的货物，总市值超过2亿5千万。专案以天地走私条例、温州管理法移送桥头地检署侦办。但是下晡行政院长陈建仁专工去海巡署基隆海巡队，为了为免相关人员的辛苦，发加差金予海巡署基隆甲桥头等等地检署。记者综合报道。